湖南神秘山洞发出奇怪异响，当地村民人心惶惶，各种猜测，不敢靠近。我们先看看它的原视频。这个声音奇怪吧？全是这些艾特信息，一直往下翻，都是翻都翻不过来。收到许多粉丝朋友的艾特，所以我们决定前往湖南，进入山洞去一探究竟。驱车800公里，我和袍哥、三官大哥一行3人终于来到了目的地。大哥，问一下，你们这个山洞响了多久啊2、3天呢。那个里面那个声音好大的，像那个，哎，你们敢去不？从山洞里面发出来的是吧？是啊，你们敢去不？我们来就是探这个洞的，跨越山河，探寻秘境。大家好，我是户外行军野，我现在位置是湖南隆回县。这个声音呢，就是从这个山洞里面发出来的。现在我们已经来到了这个洞口了，据说6点到7点多钟啊，就有奇怪的声音发出来。不知道今天呢，我们有没有幸能够听到那个声音？大概，响了一下，我的天哪！说话小声点。真的有吗？从哪里发出来的？就响了一声。哇，对，就是这个声音。当地人对这个声音呢，可以说是众说纷纭。当地这些人都说，那里面又是什么鬼，又是狼，又是那个仙啊，那个仙牛。有的说的是那个仙鹅，以前那里面是有个仙牛，他们对面是种稻谷的嘛，那个仙牛来到那个稻谷田吃那个的稻草。据我推测，这是一个小水洞，可以看出下面是一条干枯的小河沟。这个洞口呢，分为2个，这边一个，然后在这边的岩壁上还有一个。声音发出来的位置大概就是岩壁上那个洞发出来的，但是呢，听起来又像从里面发出来的。刚刚那个大姐说，以前这里面有犀牛啊，然后出来吃这些田里面的稻谷。那倒是传说。还有人说这里面有鬼神。那我们再听一下看，还会不会响？有河流的地方应该是它的主洞道，在上方呢还有一面石头做的围墙。很有可能这里面以前居住过人类。话不多说，我们进去一探究竟。不管这里面存在着什么东西，就算是条老虎，我们也要拔掉它2颗牙。从城墙可以看出，这里面应该有人类居住。进来后是这些干枯的钟乳石，下面是河道。我们准备往河道方向走。从洞口进来，这边有2个洞道。啊，转了一圈，从这边转过去，那边转出来。啊，这2个洞口啊都是连通的，在里面成了一个 U 型。然后主洞道在这边，我们决定沿着主洞道前进。这个洞顶上面凹凸不平，上面是这样红色的岩层，离地表近的地方啊，基本都是这样的颜色。哇，进来后就可以看到钟乳石了，现在还在发育之中，像钻石梯田一样，整面墙都是这样的金光闪闪。这是一条河道，这样的山洞啊，它会非常深，也不知道它通到什么地方。当地人也不知道，所以我们决定探到它的最深处。这尊钟乳石像什么？是不是像在拱手作揖、恭喜发财、红包拿来的那个动作？现在这个河道已经出现了拐角，它往右拐了一下。我们沿着河道继续往前，前面可能会很狭窄，这里真的越变越狭窄了。看，成了一个狭窄的小裂缝。
像这样的地下河，走着走着它可能就堵死了。前面沿着狭窄裂缝一路进来，到了这里出现了一个落差，大概有3米多的一个落差，地下河一直往下的。因为这里的海拔只有300多米，这里的落差也不会很大，大概就是几米的落差。所以呢，我们把装备放一部分在这里，然后这样呢，行进起来就快很多。全是这样狭小的裂缝，这里走起来呀比较困难。从这些石头上的水位线可以看出啊，这里长大腿的时候，整个洞腔都是填满的。下面的通道啦，看这个树，看这个树，也是越来越矮的。看这个树，上面还有一个木头吊在上面了，证明整个洞腔都是满的呀。所以下面的洞道肯定是非常的狭窄。要是洞道很大的话，它不可能出现这么高的水位。这里到了夏天是很危险的，一旦发生洪水，那后果不堪设想。所以探这样的河道一定不能夏天来啊。全是这样的狭窄裂缝，在这里出现了这种红色的岩层，这里面呢夹杂着许多这样的黄色矿石，透明的。这样的岩层不知道是怎么形成的，感觉像是远古时期火山喷发从这里喷出去形成的。但愿我们能通过那些狭窄的裂缝。这个河里面的石头都是非常好看的，全是这种黑白相间的。在前面真的出现了很狭窄的那种裂缝。从这些枯枝烂木头的方向可以看出，水流是往这边过去的，而且这里有很大的风，这里很窄，只可以一个人爬过去。但愿对面是一个很大的空间。还是这样的狭窄，并没有大的空间，在这种地方只能趴着走在地上。从这个狭窄的洞道爬过来，在这里勉强可以站起来了。在这边也是一个裂缝，水流应该是从这个裂缝流下去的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洞道，不知道能不能走。感觉前面也没有路了。这是一个回水湾，这里过不去，因为这些垃圾啊全堵在了这里，证明前面是没有洞道的。我们去看那边那个通道，现在洞道越来越狭窄了，因为我们不远千里而来，一定要彻底探明这个山洞。这里过去是只能往前趴着走的。这就是地下河的内部，只能勉强这样爬。这里面很多的生活垃圾，在这里还是这样的风，出现这样的风，证明前面是有洞道的，只是这里太过狭窄，只能这样趴着走。这边感觉稍微高一点了，哇！啊，这个洞不负众望的堵死了。哎，前面还有路，哇，还有路径啊！看这个岩壁上出现了一层水珠，看起来晶莹剔透。这边的这些岩层明显和刚刚看到的不一样了，这全是白色加红色的。哇，在这边勉强可以站起来，但是还是没有一人高啊。看这个岩石上面是不是像眼睛一样，感觉像有一双眼睛死死的盯着我们一样。这个洞顶漂亮吧？全是这样紫色、白色加黄色的石头组成的。我们继续前进，还是这么的狭窄幽深。我先做先锋，去探一下路。
这个洞顶特别漂亮，大家注意看这个洞顶。哇，可以站起来了。这边又出现了一个巨大的空间，这上去没有路，水流是一直往这下面走的。我们继续往前。我的天哪，没有路了吗？这上面是石洞的，水流从这里流过去的，这里人都爬不过去。算了，我们原路返回吧。这里的洞道都很狭窄啊，他们说有溪流、有神龙，这些他们是不可能爬过这个洞道的。终于出洞了，我们准备去探索左边这个洞道。现在天空乌云密布，感觉暴雨将至，我们决定再探左边洞道。这个洞可能还有点深呢。搞了个寂寞。没有路了，上面有一个小洞道，不知道能不能进去。我们决定上去看看。这个洞只可以一个人爬过来，看到了吗？很窄。难道这里面真的有什么神奇的洞布吗？这明显是人工开凿的一个洞口。进来后，上面是一个水缸，一个天然的水缸。洞道还很深，我们走它这边的洞道前进。这是一个很窄的通道，哇，往下了。天哪！两个洞是连起来的，这里就来到了它的大本营。看，这就是进入的那个石墙那里。这应该是一个以前村民躲土匪的地方。所有的洞道都探明了，其他的地方呢，只有水可以流过去，人是钻不过去的。也许发出的那个声音呢，是我头顶上面的这个鸟窝，因为这上面有一个鸟窝，也许是鸟的叫声。好了，本期视频我们就拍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